上个礼拜我们都跟香港人一起淋雨，只不过我们的雨比较安全，他们的雨很危险。然后香港的朋友不要怕，你们觉得孤单的时候，有一个稍微有一点远的海岛国家在陪你们。孤单的时候，不要觉得孤单哦，再和我们讲一下，来，你们。